那么这里呢，我想给我的场景加一些可控性，比如说呢，我想让第0号滑杆呢，它可以控制我们这个立方体它的尺寸。怎么做呢？首先我们需要获取第0号滑杆的数据，那么它的获取方法呢，就是我们先声明一个变量 S0 代表我们的第0号滑杆它的数值，然后我们调用函数 slider， 输入我们的这个滑杆的序号0即可。这个函数呢就会返回第0号滑杆它的数据。我们把这个 S0 呢，因为我们想控制立方体的尺寸，对吧？把它放到 Cube 里面，按 Ctrl S 把它保存了。然后在这里呢，点击它，我们的这个立方体呢就消失了，对吧？因为我们这里的这个滑杆0，它目前是0，我们的立方体的尺寸也是0。当我们拉动它的时候呢，会发现我们的立方体呢会按照滑杆的数值而进行扩大，对吧？当然，我们也可以用其他的滑杆对场景做一些更多的控制，比如说这里的 point， 我们想让这里的 point 0来控制我们立方体的位置，怎么做呢？我们在这里同样是想获取 point 0这个控制器的属性，因为 point 0呢，它是一个2维的控制器，所以说呢，我们需要用2个变量来接住它的数值，就用 p point 0的 x 跟 point 0的 y， 我们声明这样2个变量。来接住 point 0函数返回的2个值，保存。又因为我们想让 point 0x 跟 point 0y 来控制我们立方体的位置，我们就需要把 point 0x 放到前面，把 point 0y 放到后面，然后保存，再点击这里的 logo， 这样我们的控制器就生效了。我们这时候呢就可以移动我们的 point 0来观察我们的场景。我们立方体呢是在一个3维空间中，除了 x、y 位置呢，我们还想让这个控制器可以控制到它的这个 z 方向的位置。我们这里就不用 point 0了，而是用 3D point 0。那么 3D point 0它的获取方式呢，就是我们在这里再加一个纬度 p0z， 然后把 point 改成 point 3D 即可。这样的话呢 ，point 3D 呢，它索取的就是我们这里的 3D 控制器它的数值。因为它的数值呢有3个纬度，所以我们需要用3个变量来接住它。我们这里呢把这3个变量写入到 move 函数里面，保存，点击 logo。这里在移动它的时候呢，我们发现这个立方体呢也会发生同样的移动，并且呢我们还可以控制它的 z 方向。那么至此呢，我们除了可以像上面这样声明变量这么做之外呢，我们也可以简化我们的写法。我们把 point 3D 直接放到 move 函数里面，并删除这里的变量，并把 slider 0也放入到这里面，删除掉我们的 S0 变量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的代码就会简洁很多。我们保存左边，点击 logo 会发现我们的场景没有任何改变，因为我们只是简化了一下左边的代码。